来了，来了。有啊，少。啊，限时刚过5分钟，抓紧人没到各有干，保持安静。先把车靠后边，先生。我想，哎，可以，没事。他们知道，他们就。铁王座啊，铁王座。有点人安静啊。最近浙江挺好的，蜻蜓阁，我今天上午还看见一个那啥浙江，广东，你们这边这2天是不是正下雨呢呀？暴雨。啊，9点的回顾到9点28了，好。对，落雪，我现在就是尽量能躺着就是躺着，一会儿晴一会儿雨。我看说有这个大风，然后大雨、雷电。啊，你们那儿没有是吧？就说今天和明天嘛，我今天看的新闻是。你在浙江呢？你怎跑浙江去了又？开始慢慢就是往回一点点往北京这边边走边玩了啊。啊，今天在街边看到大笋了，你可以问问蜻蜓哥哪儿能挖笋，你可以真的，你可以问蜻蜓哥哪儿能挖笋，就自己挖去啊。让蜻蜓哥给你推荐个山头子。蜻蜓哥那块吃笋自由，非常自由，相当自由啊！蜻蜓哥哪儿啊？绍兴。离你那块近吗？
哎，咱充能充起来啊，手里的能量充起来。俺在温州南边了。巧哥，我想想啊，巧哥这个小心思我可能又能猜到了。巧哥这是不是自驾赶着这个清明高速免费这个啊到北京呢？我好像掐指一算，我这个啊，对，这个是蒙兰，但是不是现在的蒙兰，现在的蒙兰在内设休息啊，在内设休息，然后3点加餐啊，不是在内设休息，哎呦，现在在外边睡觉呢。如果你现在在现场，你可以看见蒙兰在外边睡觉。咱们看的这个视频是10点半加餐的视频画面啊。哦，这回没开车。马上去好，那得赶紧抓紧，因为现场人非常多。你要是看3点的加餐呀，你基本上你现在你就得开始排队了，你这多会儿到啊？看蒙兰门票明天开始变成19米儿啊，从明天开始变成19米儿。那你就看看运气吧。如果蒙兰吃完3点加餐之后在外边睡觉的话，你还能看见；如果不睡觉的话，就不好说了啊。如果没在外边睡，就不好说了。看蒙兰还是得早点来的。明天开始19，今天14。为什么明天变成19？明天开始是，变成了旺季啊。过一天再去杭州，再住些日子，哎呀，挺好。巧哥这是出去了几个月了？2个月，2、3个月。哎，小脚脚，小手手。多大呀？3岁。这是不是最后一个了？好像是。我跑那车了，很美。哎呦，等会儿。Ты видишь, пап? Теперь я понял, а ее не пустили. 小熊现在的话，应该还在外边睡着呢，一会儿呢，也是这啥，该打扫卫生了，然后该3点加餐了。这一天下雨，到处都是水墨画一般，哎呀呵，漂亮。丫丫的话不展出，丫丫养老。如果想看丫丫的视频，每周官方会发布丫丫的这个最新的动态，可以关注北京动物园官方的账号。哎，果果，吃苹果不睁眼，享受中。这会儿苹果好吃吗？哎呀！哎，现在每周看看丫丫的这个视频也踏实啊，现在丫丫这个挺好。我看不见那边。他的爹，哦，他爹啊，他是青青来吧。来是点挺我这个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这怎么了？老有波纹儿啊，是反光。第一个来的，因为这个。要我下点，我带一个斗笠。你还想看猫猫呀？不吃干啥呀？
那小样子太可爱了。哎，应该让你老板带他儿来北京看看吧，肯定会爱上。你跟你老板申请，你说我带你看毛毛吃的香不香？对，你带他去，有时候让他带他儿子。我前几天不是在外面带他吗？就给他走吧，好，来，下来。猜他吃我走，叫你吃完了吗？猜他吃我走。00后，宝宝真乖，吃窝头竟然。那这块把窝头拿起来了，10点半的窝头，咱小熊这个有好好的吃掉啊，我们有好好的吃掉。回去了是吧？好，等加餐了。爹没在天上飞。你看你闻闻手，扔，该扔了啊！看看啊，扔，走你。竟然没有扔。虽然他没看他爹，但他可能感受到了他爹在旁边。他在找呢，时间到了啊，各位今晚了，你走了，安全网走了，安全网左边两头，安全网走了。哎，姐哥说，小熊回去那一波，姐哥有进去拍。姐哥有进去拍，然后咱们等等姐哥的视频。我那天认错人了。来，咱正好把10点半加餐完整看完了。看完这一波，咱看姐哥的最新视频了啊！姐哥给咱拍了小熊回去的画面了啊。吃完了。正好把这一波看完，姐哥拍的小熊回屋的视频，咱们一起看一看啊。起床回屋了，现在咱们就一起等3点加餐了，也快了，还10几分钟。实在没人看了才拍。下班了。真回去了。他进去了。他走了，他刚才坐这儿吃了。